能起来，能出来呗？推手。打起来。我回家逮着去，是啥？啊？这个要么能开。他看着位置，他就往外打起来，打起来，打起来。好。架不动吗？哎，你说。那没错。我说光买肉。哎。你吃的那俩。咱这肉太贵了。哎，你把这逮开来，你别逮着逮开来。你把它逮下来，它里摆啥的？你把它整准的逮到，是吧？我这动了，逮这个。妈，它头在这儿。我知道头在这儿就是，它和也掉下来，也掉下来摔下来。你这，咱得让它起来。背起来了，现在咱还好，好，往前摇吧。咱等着，再往这边扶一下子这个腿，哪个腿这个嘞？哎呀，打上去了。哪个呀？那个来了。不是哪个被你别让他，哪个没下来，哪个再翻出来？翻出了，没刷下子吧？翻了吧？看下了。哎，不行啊，弄个糊涂，我这。能用上行不行啊？能用上，现在挂上名的时候就带。啊，用上就挂上名字。能用。要个涮着不涮着？没啥。没涮着呀。哎。那委屈了。哎。这个倒是上你这往那边顶。那是下湖里了啊！来，这推下来。我吃了啊！我吃了，不轻了。来，再来下子。好，行。好嘞。哎呀。下来挂上名字就行了。哎呦，站起来了，这个带着护围裙的。哇！那蛇现在上。你们前头啊，就他是谁他是这。光听着我大姐。开着他。上面这蛇木头上吗？这几盒了？不是啊，你不。好久啊！随着你把手那么长，啥吧？这个手到时候就松了。你呀，哎，你这手都往对往。来就收了。哎，对了，你往这个，你等会儿等一等，还好等一来就算了。你头前是老师。你前头能进去吗？你再用着，你前头进去，站下让他往前头走，往前头走上去。都上了后头来了。啊，你哪个按住站起来那个往这边一用，他用过来的呢？带着他头啊，你就去着。他踢。行了吗？把手机走开，都老实了。哎，两个人。不行啊，你看那。挂不上，不用眼睛。好了，说啥？做好了啊！行，还是行吗？哎，这里地。你再看看这个货，咱把那别开了。哎，这是看好了不对的。你看看我嘴里你吐了啥来了？刚才是。哎，才这个你住这个方案，我这个打个架。是啊。我不是嘛。你多少？你最后面的进去把这个蛇嘞，往头里全都翻下子。还挺怕什么事？走起来就行了，别是背上的，快上。他这个蛇你往上多子。开不了啊。我走了吧。慢点。
天也不这么说，因为他们什么也不高兴。俺哥说了一句的。也买的一样的，你干什么？对呀。你说他要横，他也不管了，也不能了。放手里。慢慢点。你啥？那个电话机？呀，你们发现我也啊？他说。